可以。好，我可以拍啊。可以拍，可以上网吗？可以，好，没问题。好，谢谢。这样子，谢谢你哦。要全身吗？还是？都可以的。全身好。全身就说。没有下雨天这种水天是免费的。那如果你是车上的循环水哇，循环水是热的，你了解吗？它就是冷气的破掉或是裂掉。那有没有热你知道热文这么冷？你可以这样解释嘛？如果你冷气一天不开，它就掉掉。你今天保养的时候再去弄，你可以试一试，你可以试试怎么试。如果你开去中午不开冷气，看它会不会湿？就你了解这个意思吗？如果是那个车子的循环水是高一点，就是1.8。